你干啥呢，马桶？我的风衣，马桶，干啥呢？你疯了你、啊！你是把衣服给我拖到地上了，马桶！你妹的！你给我捞地上了，马桶！我的衣服不要了吗？我这好好的衣服不要了吗？马桶，这好好的风衣，多少钱买的？你给我咬地上，不要了吗？这。干啥呢你啊？我就问问，这衣服不要了吗？这衣服，马桶，啊，这有什么好咬的？我就不明白，家里那么多玩具，家里那么多玩具不去拆，衣服有什么好拆的？耶，你个闹孙！你个闹孙女，这个妖孙来过来，想干嘛？谁让你拆这个衣服的？你个别孙，你别笑，你心气很呐，马桶。啊？你这个心气火的，你这个心气火的你。我靠！拆家、拆床单、拆啥衣服你也拆，衣服你也拆，你那这心就火了。马桶，马桶，松开，滚滚，松开，马桶你给我滚蛋，滚滚，你再来，滚！你干啥了？我不要了吗？这衣服我都。马桶，我就问你才多大？马桶，你现在拆家都拆成这样，长大你还得了啊？你是打算咋的了？你打算长大了给我个100万的装修计划呀？是不是？你还来？再来？你再给我来一次试试？再给我咬一次试试？咬！给你脸了是不是？滚蛋！呀！别孙！别孙！呀！呀！叫你们！转到衣服下面拆啊！你给我滚蛋，中不中，马桶？我这烦你了，我现在马桶没完没了，你拆家拆进来，你真是吃饱喝足了你啊啊！当着我的面拆我的风衣，撕我的风衣，还咬我，我的手，我的手，松开！大爷疼啊！你可别撕，我缩你的后行不行？我缩你的后行不行？啊！这我拆，我试试。都是嚣张是吧？马桶，你给我滚蛋吧！滚蛋，马桶，滚！我受不了，收拾不了你，松开，松开，松开！死，疯了你！你看你把衣服给我糟蹋成啥样了，马桶？你给我霍霍成什么样了？你自己看，你自己看，你给我霍霍成什么样了，马桶？叮叮叮！别孙儿，你那是心气了，你心气火，你个心气火，你个心气火，你个心气火，心气火，咦呀咦呀，你个心气火，这有腰还腰，你哪这心气了你？我今天我收拾不了你了，是不是啊？啊？呀，孙哥，管你这毛病了我，太赖，这有腰再试试啊？滚蛋！不听话的家伙。